今日咱报道上大牌是袁小迪，哈哈哈！这礼拜拢是哈，真精彩哈，听伊咧讲话很真，对不对哈？很喜欢跟他聊天啦哈。啊，今仔日有缘要请伊来甲大家讲话哈。啊，讲什么咧？咱是来听这首歌，张荣荣跟袁小迪合唱的《无怨无悔》。听说了，咱来甲小迪开讲。女人为爱甘愿奉陪，常人守候真心以为。是小借今世，是欢喜冤家，你拢了有阮的苦涩。说爱了不该后悔，一辈子的路尽头给了谁？你是我有讲过，你是我的，咱要牵好共度一世。有梦最美，有人忙忙碌碌不停地追。最苦的酒，要我最忌讳。天是公平，苦若心过，有人治着一生最大美丽。爱像梦沉睡，酒香沉红茶，我们珍惜今生无怨无悔。女人为爱甘愿奉陪，常人守候真心以为。是小借今世，是欢喜冤家，你拢了有阮的苦涩。为你容颜憔悴，人说爱了不该后悔，一辈子的路尽头给了谁？你是我有讲过，你是我的，咱要牵好共度一世。有梦最美，有人忙忙碌碌不停地追，最苦的酒，要我最忌讳。天是公平，苦若心过，有人治着一生最大美丽。爱像梦沉睡，酒香沉红茶，我们珍惜今生无怨无悔。为你容颜憔悴，人说爱了不该后悔，一辈子的路尽头给了谁？你是我有讲过，你是我的，咱要牵好共度一世。有梦最美，有人忙忙碌碌不停地追，最苦的酒，要我最忌讳。天是公平，苦若心过，有人治着一生最大美丽。爱像梦沉睡，酒香
前世今生无怨无悔。大概跟这个小迪哈开讲的时间拢过了有较紧，我感觉讲我们无所不谈的同时哈，嘛免限制讲啊，一直来讲唱片的代志内底歌啦，什么 tempo 啦，迄个对咱来讲吼，其实吼都是咱工作一部分吼，因为歌是爱用听啊。是啦，因为歌你其实吼，袂当讲了比唱的较好听啊，应该一定还是唱的比说的还要。无免做歌手啊。系啊，无话人说的比唱的还好听，所以啊，个因都有大家讲啊，知影小弟啊最近啊，出一个新专辑拍拼专辑，我感觉是因为我若甲介绍，我大概我认为迄歌真正是有到那个程度水准啊，尤其要互我会当跟着我的主打歌嘛，所以即个拍拼甲阿母这两首歌，我是真正内底非常推荐。那个时候其实我嘛做纠结，在要对条歌做主打歌，我感觉讲吼。好歌不寂寞啦，但是我感觉这这时阵吼，打拼是拍拼这个主题真好。伫咱台湾即马安尼，大家来互相勉励、互相鼓励一下。是，所以阿母肯定内底做副歌，其实嘛毋是副歌，迄好歌吼。家己跳出来。家己跳出来啊！其实阮即摆伫迄个三立的戏说台湾，阿母嘛是有搭片酬，嘛片尾嘛有搭片的主题歌。还有这个拍拼基本是中视迄个连续剧。对，妈祖娘娘的主题曲啊，片尾曲。好啊，所以大家若有机会，若听好袂歹听这恁厝若咧唱歌，等于叫人来甲你灌歌安尼，就当唱啊。还是讲你若去 KTV 即摆开始应该是这个月有啊啦，后个月就开始当9月份就开始应该是有啊。讲真的哈，因为这里袁小迪高唱歌唱真侪歌型啊，那我自己比较偏爱你唱那种有那个啊的音呐哈。什么啊？譬如讲啊不啊，那种你迄个观音迄个啊的情感哦，跟别人较无啥共款，你有淡薄迄个高度，但是呢，你又不会厚得让人家觉得有压力，你知道吗？又会把那个高音往上再提一点，所以你在唱这款的不会音的时阵哦，你就会有一种。我不会讲，就是心灵上的一种悸动。是，其实我唱歌哈，每次老师跟那个讲，哎，小弟哥，你唱歌pitch曲拢不会弄偏高。其实我感觉哈，这是每一个人唱歌的习惯，一种技巧。所以因基本上有这种习惯性讲，我pitch偏高就用机啊，给你扭平了。我说不要去动它。那是一种情绪。你这是那个。必须往上高，才有那种加强你拉牛人的心嘛呢？你像日本有一个啊，叫做北岛三郎，有萨克，他都必须都平高的，而且高的都快要1个半 K 的。所以你啦，加叫了，有萨克，但是都无必要，平调呀，所以。有一些东西啊，所以老师的看法跟我不太一样。对啊，所以我喜欢听那个。就是老师哦，伊就讲啊，你这边pitch曲偏高的，给你给我啊偏低的，其实我干嘛？我不会很赞同说那种音用的机械你啊调来调去，这样会把歌手唱个迄个歌的完美啊，个一个迄个伊的生命稍微会每一个人诠释歌曲的生命不一样，所以。小可咱可能是徛港外啊，港边的，因为我真的嘛，你讲生命是安尼嘛，生命走音有时候有一点点偏差没有关系，因为每一样的生命规定拢无共款，甲歌是共款的啊，那有可能拢共款。我来讲，我较早阮家一个我同听的歌手杨哲，迄人唱歌其实甲像足相款的，你知道？个性蛮一样，因为杨哲杨他好像伊就是规矩矩一个囡仔，所以伊唱歌一板一眼标准，就标准。啊，你跟杨哲你讲伊搞唱歌，最搞唱歌，有这样形象，啊，你讲伊特色是哩哒，听无了，像那要经伊歹经无，啊，讲你好是好上，啊就足稳的啊，足沉稳的，无伊pitch也准，音嘛准，啊声也佫袂歹。
但是感情就缺少了那个什么东西在里面，自己的味道。情愫物件较少啊。哇，所以你安尼讲哈，就真的还蛮明显的这些哦。我们这样仔细听一下就知道哈。对，所以你也真的极力的希望帮他找出自己的一条生命线，对吧？哈，还得刮。其实呢，所以讲唱歌有时。跟个性是很相同的所以有时候老师哦，因为我跟老师说，你就给他配合型了，尽量在后置的时候不要去动，修太多型哈。刚才想咱你上是你看，袁小弟的相片跟本人那拢无像呢，讲这电脑修过，还好啦，你算动手脚算少的所以我这安尼，所以我较爱较完美，较很多事情哈。像这应该的物件其实，我完全赞同你的说法，因为早期，掌声鼓励一下。早期咱真侪，咱咧做歌手吼，咱1、20年的时阵吼，无可能互你食啊，无可能互你调啊。对啊，那有可能。迄阵那是大，弄个厚，弄个。但是特别有味，有无？每一样拢有每一样来味。我讲，我搁咧听吼，我迄个，阮兜有一个同幼去的饭水哦，迄个小妹妹那啊，他们小刘，因讲伊较早咧录音是喏。迄阵因为没有乐队要一起来啦，你唱唔对吼，顶来你都把对骂死啊！所以为着要有回，因为唔比咱即摆会当 EQ 会当调，会当 echo 的，无啦。扭去莫讲扭咱迄楼梯哦，迄三我那个迄楼梯头啊那个，遐咧讲的时候，用迄天然的，就是敢若咧声音。是讲迄变数，迄个镜仔迄个嘛，拢袂使有声了，就是迄个有阿文头做当会。撞墙啊，撞了个倒在等下，一种的 echo 啊！你听因咧唱迄种，我听就即摆有时咧听文夏老师较早一寡因咧黑胶唱片咧，迄一切是失恋你啊，他们就是很有对，我觉得迄味就好，味就好诶哈，所以讲哈，完美啦哈，个人的风格哈，千万不要被抹煞了哈。虽然大家爱这个小迪哥的些弦无共款啦，边个都在讲我的心情了哈，我是较爱听你唱迄款的干嘛吼，迄个哈会这个让人的心里有悸动的感觉，是无简单。我个人哈，因为我自己有走一条，应该是较无相款的，按迄个中出江湖啦哈，个一声大啦，加迄个我迄个美术这个内底有一代枭雄，一代枭雄，刚讲这个一代枭雄创作者，最这个我写一个唔惊苦，唔惊苦，这首歌哈嘛是足。较励志，较迄个较有拍话的歌曲啊！安尼惨嘛，安尼即马伫若要选举的时阵吼，要紧倒一条，要拍拼唔惊苦吼，这个真算啦吼。来来，气况。好，咱来听这首歌，谢谢袁小迪哦吼。谢谢。有缘哈，加减来者啦吼，卖单子的拍歌才来啦。OK， 大家拢安尼，咱这个节目，我大概吼，我咧坐客车，我真正足感谢斌哥你吼。你有时哈，我虽然没有上你，你们都会放我的歌啊，所以更加司机咱这个播到联播网，真正是计程车的最爱。我感觉，但是这更加都听着你的声，听着拢放着咱这，我有时听伫个更加听着家己的歌，伊拢会记得，你不是迄个阮小弟讲海啦，对。哎，你看那种感觉很好哈，是啊，咱的林金碧就是安尼哈，所以第一歌继续甲拖落去哈，过来就是爱唔惊苦哈，不管你对着什么款的挫折哈，再次谢谢袁小迪哈，谢谢斌哥，感谢大家，谢谢，来听歌。目前已经过了3年5载，世事冷暖我连我千万摆，越头受感慨无奈，所有伤害予我了解。孤单若是我唯一的世界，不怪心一世人流浪天涯，重新看人生未来，找一个心温暖所在。看茫茫渺渺的路，等待日出灿烂的太阳，不惊阻碍向前行，心的雨。